一提到我国的新疆，就会想到广阔的面积上几乎都是大沙漠和戈壁滩。这时候就有人脑洞大开了，假如能将别处的水引向新疆，给予它充分的水分滋养，是不是就能造出万亩良田？其实中国这次真的要将渤海水源引入到新疆，具体操作是花3000亿元从渤海西北海岸提送1000亿立方海水，经过海水淡化之后，将渤海中的水送入新疆沙漠。假若真的成功了，给了新疆充足的水源，那么处处是戈壁滩的新疆是否能变得绿洲相连？你知道吗？实际上新疆是我国最不缺水的省份之一，在新疆总共有大大小小570多条河流，但照人均占有的水资源来看，新疆的人均水资源有3365立方米，与之相对比的是全国的人均水资源只有2099立方米。那么为什么人均水资源这么高的新疆却还是用水困难，处处还是戈壁滩呢？答案就在于新疆虽然不缺大大小小的河流，但是这些大河几乎都是外流河，虽然从新疆流过，但也仅仅只是从新疆流过。比如说新疆的伊犁河，虽然这条河流的占据了新疆水能蕴藏总量的21%，但是伊犁河最终的归宿却是隔壁的哈萨克斯坦，每年将130亿立方米的水量注入到哈萨克斯坦的巴尔克神湖。再比如说额尔齐斯河途经新疆、哈萨克斯坦和俄罗斯之后，最终流入北冰洋。看到这些资料之后，总会有人觉得非常可惜，这么多的水源只是途经新疆，就让途经的地区焕发生机，绿洲相连，连带着经济也得到快速发展。于是在2020年的陆海统筹海水西调高峰论坛上，有专家就新疆的用水困难提出了引渤入海的构想，而这构想一经提出，也在全国范围内引发了广泛的讨论。这个工程的设想是这样的，首先就是从渤海的西北海岸将海水提送到内蒙东南进行淡化，接着再顺着北纬42度线经过燕山、阴山向西进入到巨岩海，最后绕过马鬃山进入新疆。在这个设想中，主要的目的就是想要在沙漠中形成人造湖，然后通过增加水蒸气的量，进而增大降雨，最终达到沙漠变绿洲的最终目的。而这个引渤入江的工程也分为3个阶段，首先是在第一阶段中，从渤海的西北岸将海水提上1200米左右的海拔高度，然后用直径3.2米的玻璃钢管进行输送。第二阶段就是建造一个320公里的地下隧道，然后将海水送到内蒙进行淡化。最后是第三阶段，通过运用一根直径5.8米的玻璃钢管将淡化后的海水送往新疆。通过这3个阶段就可以成功的完成引渤入江的这项大工程。工程阶段是给出来了，但是质疑声也随之而来。首先就是该工程的成本问题，一个是抽水成本，一个是淡化成本。有人做了一个成本估计，预估总投资大概在3000亿，要知道整整3000多亿，这可不是一个小数目。假若真的开始动工的话，那可真是一项世界瞩目的大工程。其次，大家质疑的地方还主要集中在一点，那就是引渤入江这项工程的可行性有多少。而要说一项工程的可行性，那必然还要回到它的成本问题上来。首先就是因为它的成本太高，导致这项工程变得不可行、不可想象。这可不是作者说的，而是中国工程院根据它的成本所得出来的结论。因为成本过高，经过淡化后的海水一吨将达到10元左右的价格。10元，要知道普通的居民用水价格才2块多，商业用水也才4块多。修建此工程之后，直接将居民用水的价格翻了近4倍，也难怪中国工程院会说这项工程不可行了。另外，除了在成本上的可行性不高之外，引渤入江还有另一个风险，那就是可能会引发一系列的环境问题。虽然引渤入江的相关论坛负责人表示对此有不同的声音总是好的，但是这种从大家的众多反对意见中也不难看出来，这项工程要想实行，
起码得等个30到50年。假若给新疆提供充足水源，新疆真的能够变回绿洲吗？尽管引舶入疆的这项工程可行性不高，但是仍然抵挡不住大家对于新疆的美好构想。有人就曾对新疆提出过这样的问题：假如真的给了新疆充足的水源，那么新疆真的能够变回绿洲，造出万亩良田来吗？答案是可以的。截至目前为止，新疆的部分地区已经实现了沙漠变绿洲，其中最具代表性的当属新疆的阿克苏地区。在阿克苏推行了山水林田湖草沙一体化保护修复的工程，以科克亚荒漠绿洲化工程为开端，一代接着一代，一年接着一年。就这样，不数勤劳的新疆人用着愚公移山的毅力，硬是将戈壁变成了绿洲，荒漠变成了果园。在去年的5月13号，新疆入选了全国第一批山水林田草沙一体化保护和修复工程的项目，计划用3年的时间，总共投资50亿元，对阿克苏河流域生态环境进行综合的改造提升，翻开该地区的绿色新篇章。由该事例可以看出，新疆的戈壁和荒漠并不是永久的，只要在正确科学的方法指导下，荒漠也能够变成绿洲，沙漠也能够创造生命的奇迹。除此之外，还有新疆的塔克拉玛干沙漠。尽管塔克拉玛干在新疆的语义中是死亡之地的意思，这片淹没在沙漠地下的住所自古以来就透露出浓浓的萧瑟之意，但是令人意外的是，近几年卫星监测到这片贫瘠干旱的大荒漠却在悄无声息地变绿。事实上，不仅整片新疆地区有绿洲化的倾向，在过去的几十年里，整个中国都在变得更绿。我国用实际行动真正践行了绿水青山，就是金山银山。据2019年的调查研究表明，2000年以来，全球叶面积增长了 5%， 增长的面积相当于整个亚马逊雨林的大小，其中1/4的贡献都来自中国，而这统统都要归结到我国科学有效对症下药的荒漠化治理。在当下，一方面沙漠化经过治理之后变成绿洲的地区不在少数，另一方面又由于水资源的短缺，导致荒漠化的速度也在同步加快，其中两者的过渡区域也在不断的被侵占。因此，假如能够给新疆充足的水源，有了源源不断的水资源，外加上我国科学有效的荒漠化治理技术，那么我相信新疆地区的沙漠变绿洲一定会变成现实。新疆变成绿洲之后，中国又将有什么样的变化？首先，最明显的一点就将体现在新疆强大的粮食产出能力上。现在新疆的耕地面积位居全国第4，排在黑龙江、河南、内蒙这几个农业大省的身后。但假若新疆的荒漠都变成了绿洲，可耕种植的面积一下子得到了质的爆发，新疆从排行第4的位置上直接跃升到全国第1的位置上，只不过是时间的问题。要知道，塔里木盆地的面积相当是乌克兰全国的耕地面积，而乌克兰的谷物出口量在世界上排行第2。通过简单的计算，我们可以看出来，假设一亩的亩产在300斤，那么整个新疆的粮食产量将增加整整9000万吨，再加上新疆的原有粮食产量1500万吨，新疆的总粮食产量将达到1.5亿吨，正好是黑龙江粮食产量的1.5倍。因此，假若新疆变成绿洲相连的美好景象之后，对全国的农业发展将是有巨大影响的。全国仅需要新疆、黑龙江、河南、山东这几个省份来进行供粮，便足以满足全国14亿人口的粮食所需。其次，当新疆出现遍地绿洲的景象之后，还会对气象降水方面产生一定的影响。以往的荒漠变成了绿洲，这新增的1500亿立方米的水源无疑就是一个巨大的空气加湿器，会在新疆地区先形成内循环，然后经过蒸发之后形成大概450亿立方米的新增降水。这些新增的降水不仅会对新疆地区的发展做出巨大影响，同时也会影响周遭的其他省份，带去一系列蝴蝶阵制的影响。最后，新疆新增水源的另一个重大影响，从新疆本地的角度来说，就是可以促进当地的经济进一步发展，从国家的角度来说，可以进一步完善我国的产业链。根据调查研究显示表明，新疆的用水分布图中显示，其中农业用水占了92%，但是商业用水仅仅占了2%。
但就是这 2% 的工业用水，却让新疆产提供了全国 89.5% 的棉花。新疆棉也举世闻名，假若新疆有了充足的水源，那么新疆的工业发展也能够有一个质的飞跃，以往的西域古国说不定也能够再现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喜欢的可以点击订阅，我们下期再见。